要长一点吧。这药膳我熬了一下午呢。再加上棕心的山枝，发芽的这根草，内有冬虫的琥珀。只要另外再找到朱砂和硝石，剧毒，这是剧毒。你们总搞贪污，气血浮躁。可以加了红枣、糯米，还有桂圆干，像是八宝粥的底下。学钩子要长一点吧，熬了一下午了。你的手好。家里实在幸福，小时候就为了学给他趁身说什么都要我，动作，这才证明茶是很好，可能就是别人的生死心。Камин